先是开门故障排查，确认门是否关闭，检查门感应器，拆顶板，将水箱盖捏住底部往上提取出，逆时针旋转取出水箱过滤网，取下背部2颗固定螺钉。打开门取下密封条，取下3颗固定螺钉，往前推取下顶板，拆箱体，拆除顶部螺钉，拔出水箱感应器线端子，拆掉螺钉盖，取出2颗固定螺钉。打开门，双手拍打箱体，往上提取出箱体，检查门感应器端子是否虚插。门感应器故障，更换感应器，如复测故障复线，更换电源板。